2025年9月23，花莲马大安溪放山湖一楼成灾。当时，离一大片的蓝图当中，有一阵国军藏忍其中。国军伫即届的救灾行动扮演着关键的角色，有超过27000个官兵跨区支援。因每日轮替，徛伫第一线，全力投入灾区，协助居民一步一步完成着家园清理的工作。伊嘛伫上危险的时刻，抢通道路，替力民众支援前线。这感动人心、军民温暖互动的过程，透过镜头做伙来看。谢谢你们啊！民众扛车卡徛伫个蓝图当中，找国军斗3工，因为店面的开火，敢若靠家己实在是无法度。不止夜晚清理，白天一早，国军们就开始动作。为着要甲完好的家园加速幸福光复的灾民，穿军衫的国军部队启动跨区增援。为9月24，灾后的第2天开始，就展开抢救任务。救灾期间，拢总动员27867个士兵、3853辆机具加车辆。啊，底下叫我跪下，弟弟，结果。越野车，因为我们越野车的能力，第一个它的轮胎比较不一样，它是越野巧克力胎，那在泥泞上行走上会比较方便，而且比起来，像我们的脚踏在泥泞里面是会被黏住，可是巧克力胎它在泥泞上行驶是比较好的。平时就有在骑越野车，刚好有这个技能，想说是不是也可以发挥这个能力，再去弥补一些可能还有需要可以更顺遂的一些角落去帮忙这样子。空军的士官长张明杰，伫咧迄段非常时期，骑心爱越野车伫咧灾区来回。邱坤氏的兴趣，伫咧这场意外救灾行动当中，正做关键的机动角色。这是医疗2站吗？他们要请我医疗1站送东西过来。慈济义工站他们在很多灾区都有设定站点，那时候整个道路在里面，车子无法前往，然后机车也是无法前往。那刚好他们看到我们有这些越野车的情况下，他也请我们送那些医疗器材过去，还有包含疫苗，因为有些疫苗他们其实是需要冰袋去保存，然后需要一些时间送过去。拜拜。出发的前一天，我有跟我们医务所的学长还有医官聊到这件事情，他们很热心提供我一些外伤的药物，还有给我 ENT 背心，穿着军服配着 ENT 背心。真的瞬间可以让那边的人直接辨别这样子。EMT 讲的就是紧急救护技术员，那紧急状况也是灾难发生的时，会当评估伤者的状况，提供基础医疗处理的专业技能。伫咧灾区内底，总是让灾民志工更加安心。就是因为我们那时候是穿着军服跟 ENT 背心，也是方便让当地的居民如果看到的话，可以瞬间可以赶快叫我们可以协助支援。很多志工很热心的在帮忙搬东西、清东西，可是那泥泞太多碎片啊等等东西，所以很多人真的会在那时候受伤。那时候环境真的很差。那你看那时候受伤的情况下，其实发炎的情况很重。除了帮他们做简单的初步包扎外，我们会赶快请他们赶快去医疗站那边打那个破伤风的疫苗，避免继续的感染。张明杰士官长甲伊的车友，伫咧艰难辛苦的救灾行动当中，甲兴趣变做做功德，嘛伫咧蓝图内底牵起一段奇妙的缘分。停前面一点，前面一点。在中秋节的那一天，刚好我送完物资，要回到光复糖厂物资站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刚好走过去的时候，看到有一个名字跟我一模一样，
怎么会穿着军服一模一样的名条这样子？阶级也一样，结果他是陆军的2支部，就我们就在那边稍微小聊了一下，怎么这么巧会在中秋节遇到这种事情？他也住花莲，可是我们从来没有见过面，我们也彼此不知道这，然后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情，真的是还觉得蛮巧合的这样子。不要走太快，不要走太快。在后，讲好的天气小热，环境当中的卫生问题渐渐出现。嘉山条影响共款重要的是负责灾区工卫安全的化学兵。好，我是39化学兵群的烟幕营1连连长刘丰沛上尉。我们是从9月26号跨区增援到2战区这边来。那因为我的身份是连长，所以就是统筹整个花防部这边分配给我们的任务来执行，对，然后去督导他们做防疫消毒的部分。每天上下午都是各做大概2个小时，就是一直走不会停。早上4点半的时候，就是提早先出发去做，主力大概都会在6、7点，或是民间的产值超人大概也是6、7点陆续的到场。那我们会在那个时候先做完。那下午我们会挑在5点半以后，或是6点半以后。台东国境伫咧街仔路清消，是化学兵伫咧灾区的日常。总是双头乌，天车拆下就开始做事。就爱伫志工到位进前，早一步先替民众做好公共卫生安全的保护防线。伫咧麻木仔港内底继续向前，就是要甲灾区的防疫阵线修复掉。挖土机超人这个比较遗憾的事情，就是因为我们就是不希望这种事情发生，那就是在每天他们要做清淤之前，我们先做的是预防性消毒，因为我们化学兵就是对付这些看不见的敌人。然后把这些细菌、病毒先尽量的压低，或是就是去做一个消灭这样子。其实穿那个衣服，然后蛮闷的，就要背25公斤重左右的背负式消毒器。那有几次我看几个官兵，他们其实看起来就是蛮累的，然后觉得应该是需要休息一下。可是他跟我说连长不用，我还可以。前面还有好几户跟还有一段路需要我去消，我想要赶快把他们做，就是多做一点这样子。那我当下听了就是蛮感动的。国军真的是做事的人。我来自海军陆战队，我是中士吴鸿彦。那家里是住在花莲光复那个地方，刚好是灾区。那时候刚坐火车踏入到光复，看到那样子，其实心里还蛮痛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毕竟自己的家乡看过去全部都是沙石、泥土，是铁路通，但是路还不太容易通，所以我家那时候我爸开着改装的车子过来，对，然后把我载回家。那时候看到还有人在2楼，在那边等待救援。那时候就是1楼整个都被淹平了，那时候看到是蛮心痛。故乡一日啊变甲这么凄惨，吴祖尊等北府部队投入救灾，随着开始清理家园的工课。起初也是因为我爸就是说，光复那边灾区那么严重，我们这样看来看去，心里也不好受，所以就是想办法，就是说煮饭菜那些，因为那时候已经断水、断电，就连我老师的孙女那个时候也还喝不到1瓶牛奶。喝不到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痛，不知道是上天听到我的心声还是怎么样，终于肯让我们陆战队花莲唯一一支陆战队，就是我的部队投入到光复救灾。吴祖尊的老爸少年时嘛不是陆战队的成员，一个月啊无第2句话就提供补给，互陆续投入的国军兄弟，伫咧灾区嘛会当食少少，补充体力，搁再继续完成任务。我爸爸是陆战队退伍的，那也是征收退下来的，那其实是义务役。那我爸其实那时候过来组的时候，我回到部队的时候，其实阿兵哥就跟我讲一件事情，班长，便当吃了，怎么做完事情还是有点饿，因为我们体力消耗太大了，因为我们没有集聚。所以我们只能唯一靠我们陆战队最引以为傲的体能跟体力，还有我们的汉操，来下去做开挖，就是清理住家内部。那时候就是有请我爸爸妈妈，就说那个灾区那边，如果假如可以的话，可不可以再过来我这边帮忙送温暖，就是送一些吃的、喝的、冰的
给我们连队以及其他国军弟兄。在一片蓝图当中，国军投入气力行蓝图的同时，秘书嘛把灾难的影响一点一滴清掉。在光复灾区复原的日子内底，上界温暖的是一顶无爱的故事。耶！谢谢，辛苦了。啊！耶！啊，谢谢。我们只要每次从光复商工救灾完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要回到住宿地去休息，我们会反复重复到那条街，就是那个小女孩她家的那条街。那个小女孩其实她就是一个乐观、活泼、很可爱、天真无邪的小女孩。你不会感受到说她是个刚经过灾难的一个小孩子，她竟然可以这么的乐观，那么的可爱，然后甚至感觉好像一切都没发生过。辛苦了，谢谢。甲军帽啊送给查某囡仔，无意中的举动引发着各界回应。但保洪士官长受到大家关注的同时，秘书嘛是台湾人善甲爱上好的表现。我才知道这个小女孩叫做叶淑雨，她是个小二生，国小2年级的小学生。整个让我觉得她是个很坚强的一个小女孩，就不会因为被这次的灾难所影响到她个人。然后每次过去的时候，她就是给我们打气加油，会认为说我们每一天的努力都是为了看到这些画面，让我们觉得一切都是很值得。其实到了第6天、第7天，我们严格来讲已经过度疲劳，就是已经生病了，因为那个环境已经就是很恶劣。他们并没有说我不行了，我不想做了，我今天也要休息，没有，他们是整个已经真的快不行，但是一直告诉着士官长，我们还想继续做，我可以用我自己有限的力量，告诉自己说，我今天也要再做更多，我今天想要再做更多。穿军服梳油头，他是陈宝宏士官长，到花莲光复救灾，当时一位小女孩向他道谢，而陈宝宏回赠军帽暖心。但宝宏因为一顶帽啊受到各方关注，伊受邀担任中华职棒比赛开球嘉宾，继续把台湾的信念传落去。我怎么会有这种荣幸可以去参加这种开球仪式？那也是很难得人生嘛，有这个机会能站到投手球上面去做这个开球。从来没有想过，竟然会有这么多人这样子目光在看着，然后上去的时候，硬着头皮把那些动作做，所以我都不敢笑，我就告诉自己，我现在是军人，我要保持严肃。主持人说丢球了，已经丢了啊，好，那当球丢出去那刻，我手就滑掉，然后我就好了，我就心里就死定了，就这样子。过去捌做手榴弹的教学，所伫咧大巨蛋6手胜5。虽然有小可懊恼，不过眼神原来是满满的骄傲甲光荣。没想到会演变成就是一直下去，低调就好，因为我们只是一个不经意的小举动，可以唤起人的真善美、内心的温暖。那我不会把这件事情变成一种骄傲。给小帽是一个不经意的小举动，但是重点是在哪里？重点是在光复乡的每天的灾后的工作，对，这才是重点。我想要特别感谢的是我们的国军弟兄，曾经最多时候在学校有400-500个国军弟兄在这边帮忙，一直到今天还是有人陪着我们。今天我们带队的营长跟我讲说，校长，我会成为你们最坚强的后盾。一定会在这边待到学校全部复原。这句话听了让我真的很感动。然后带领光复商工全体的师生，给各位师生鞠躬，感谢各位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才能够在最短时间回到学校的样貌。谢谢各位。这段光复大变相关的期间，南投中的军衫在咧混乱的灾区当中带来希望的光线，发挥稳定人心的力量。因护者拄到天灾的人，恢复安定的生活，有一个上界勇毅的靠山。谢谢老师，谢谢你送我帽子，我很喜欢。有没有同学要求你把帽子送给他？有，我就跟他说我不行送你，因为那是我第一个宝贝。
那最后你想跟阿兵哥叔叔说什么？加油，爱你们哦！辛苦了，谢谢你们啊，同学们。